创意写作4上14课，完毕归赵。好，然后再翻过来，再翻过来。好，有没有看到5上迷人继续？对，就是这个。然后接下来再翻。然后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我看到，好，等一下我们就用到这几个语词就好了哈，就这些语词就好。好，那你会发现这个这样子旁边有一个，就是我这4个，看到了没有？好，我接下来整个下午我们开始会去提那个比较阅读。那等一下我们有神秘嘉宾，虽然不是很神秘，大家都那个认识他哈，就是我们彭远芬彭老师哈。他就开始会去提到，接下来我们老师要跟你讲怎么样在我们的教学的现场里面非常重量，然后又非常有深度的让孩子，然后解决你的教学时间的困境，然后又可以有深度，然后孩子在写作的时候才有一个完整的一个模组跟素材啊。所以比较阅读已经是世界趋势哈，就是我们在讨论什么事情的时候，不可能只有单一个案例。单一个案例，第一个它欠缺那个完整性，然后第二个它的整个的一个分量不足，所以不会产生一个模组。所以我们要把这样子一个东西开始去思考，我在教学现场怎么去做比较阅读。你会发现说，刚才我在那个早上的时候有20个章节，每个章节是不是都每次都在做一样的东西？所以我一次可以做几个章节的一个比较，就可以看出来他从一开始的问题，一直到他的磨练能力产生，到最后他怎么脱离那个困境，回到那个。所以你可以看了一系列这样子，这是自己原来的文章里面的比较阅读。那我们跨了整个文章的，另外就是浩劫重生，对不对？是不是可以看到它的一样的素材，可是在真实的一个情境跟人类的社会中的时候，这是怎么在被处理的哈？那现在我现在开始看的，你认为这4个人，我把它摆在一起，丘吉尔、纪晓岚、晏子、蔺相如，你觉得我有什么样的企图心？这4篇都是故事，都是名人。那你觉得我应该讲他们的什么特质？好，那在5上的课文里面，康轩5上的课文里面，其实他本来就在讲丘吉尔，第1课，第2课纪晓岚，第3课他就讲晏子。那时候他在讲机智，所以我如果把蔺相如抓到这个第4篇来讲的话，你认为蔺相如能凑什么热闹？他来做什么？啊，你家就老嘞，是给他地方选这么代志吗？那我可不可以来？大家看一下蔺相如，先说说你有什么特别的伟大的事迹吧？啊，说到伟大的事迹，我想大家都知道，我蔺相如是以什么来招走的？在勇闯江湖是靠什么名号？是哪一天？和氏璧。虽然我很多的丰功伟业你不认识，但是至少和氏璧你是知道的。这就是我蔺相如这辈子留给所有后人最值得纪念的一篇文章哈。所以呢，你说他有没有资格坐在那边？这3个人一看，蔺相如。好，所以你看这3个故事，如果都讲机智的话，可以吗？我可以把这4个人请上来，坐在这个地方，接受大家的一个公平，可以吧？那所以丘吉尔他的攻击很多，但是我以这一篇他在讲人家傻瓜啊，人家讲他傻瓜的时候，他用这样子一个话说啊，这个观众真是糊涂，只签名忘了问问题啊，用这样子一个方式来展现机智，你觉得他有条件吗？好，那第2个，请你看一下纪晓岚的。所以那一刻呢，其实他第一个丘吉尔、盖达尔，还有另外一个是艾森豪。艾森豪的大概也知道，就说他讲到最后一个时间已经很长了，大家都想怎么样，很想要走的，所以他就说啊，演讲就像怎么样画下一个那个标点符号，那我要画的是什么？句号。这也是一个故事，那我只是其中随便找一个，就找那个丘吉尔吧。好，纪晓岚的时候，你会发现说，他也是机智吗？不然课本应该不会把它放在一起哈。所以他如果是机智的话，你认为他的机智跟丘吉尔的有没有不一样？有没有不一样？所以你在教这样子3课的时候，再加上晏子、智就、
羊、马、人，这个故事更完整。燕子的机制表现出来，一定有一样的，一定也有不一样的。好，那老师们稍微赶快瞄一下，看一下它的丰功伟业。这个是我们有时候在教学的时候，老师们忽略了。你要从一个单元的整个概念来看这3个案例。所以我如果是谈机制、谈名人的机制的时候，我是不是举这3个人的案例？然后这3个之间有没有层次的变化？哪一个最难？你觉得这3个？从丘吉尔、纪晓岚到燕子，哪一个最难？对，因为他的情况最复杂，最怎么样？最惊险。然后他救的是谁？是别人哎，而且那个别人是重要的人还是不重要的人？所以其他大臣怎样？面面相觑，不关我的事情。死了就死了，不关我的事。可是前面2个，丘吉尔是解救了谁？自己。而且是那种非常危急的，还是说他的危急跟那个纪晓岚的危急哪一个比较危急？纪晓岚嘛，那哪一个难度比较高？纪晓岚比较难。那纪晓岚跟丘吉尔的好像不用读书也是可以，不用读很多书也可以。那纪晓岚的没读书有没有办法？所以就发现说这个机制的条件，所以看到你会发现温老师一直在找机制的具体化的行为。你要做什么？有一天你才能达到这样子一个成绩，这是我考虑到的。所以你现在回过头去想想我们的课文里面有没有一种是它整个单元其实是很聚焦的，一定有。但是也有那种文学花园，那就不要理它了，它就那个就是随便乱凑的。它用一个诗歌，那文学花园就没有主题哦，对不对？它是形式的拼凑。但是像这种有没有主题？非常明显，它就是机制。好，那所以我们就开始会去想，我们的课文里其实有很多类似这种东西。那接下来我们等一下还有下一篇，我们明天如果今天有空的话，我们再看谈说话的。那个说话的也很有意思哦。你们曾经想过说话有需要什么基本的能力，或者是说我需要从哪一个，比如说谈说话，我的题目叫做谈说话，谈说话什么啊？有没有去思考过？那哪一个案例是在讲什么？刚好就是我的案例啦。谈说话的礼貌，我就可以用刘墉的给女儿这封信。谈说话的技巧，我可以讲辩论的技巧、谈判的技巧啊，可不可以？谈说话的深度，我可以看把话说的怎么样才把话说得更好，可不可以？这就不一样啦。所以我们很少去看一个抽象的概念，它具体的案例跟表现是什么。好，那我们回到机制这个部分。那这个机制，你稍微这样看的时候，你就发现说，原来一个整个主题概念的时候，我必须要去看每一课，其实要讲的重点都不太一样。丘吉尔这个我们要讲什么，然后每一个东西要讲什么。好，那接下来帮我再看一下蔺相如。蔺相如，其实很多人也不用再看，大概我们都知道说，和氏璧，完璧归赵。你觉得完璧归赵跟那个谁，那个蔺相不是那个燕子，哪一个更困难？哪一个情况更是危急，或是不可掌控？为什么？一样都是面对君王，可是一个是骂君，一个就是说温起塞，而且那个地毯是谁的？还是他熟悉的嘛，对不对？但是他救的一个是人，然后当然也是可以挽救国家的一个信誉哈，就是一个对人民的态度。那蔺相如他担负起的责任就是怎样？更难吧？国家的那样子的一个外交的那个事宜哈。好，那等一下每个老师手上都会有这些。我希望老师们就是出来贴在这个空白的地方。当初我在设计这个空白的地方的时候，其实它没有那么大张的。这个就是我们后来有的老师把它放到更大张。其实我原来没有这么大张。那你就出来贴一下说，你认为你要把这样子一个奖项，这个奖，比如说冷静，你想颁给谁？那也许其实冷静每个都要冷静的，对不对？所以你就发现说什么是基本条件的。我们那时候就要跟孩子讲，要成为一个机智的人，最先要怎么样？所以就要说，老师你看到没？冷静，冷静，冷静。OK， 好，就是要开始这样子了。连这个你都做不到，这没卡钱吗？
也不用来受教育。那还有其他的，你想要颁给谁哈？那每个老师你就到了这个部分。那像这个冷酷的大概就没有，比较没有了哈。那只是因为我们行为里面就会有正面跟负面，那现在我们大概就是会用一些正面的而已哈。那其实帮我贴上去哈，就是看到你要贴在谁的那个地方去。好，你对照一下，你觉得比如谋略，你应该给，你想要给谁？可能都有谋略，可是你想匹配得上谋略这样子的应该是谁？好，你可以跟隔壁的一起讨论这样子哈。那有的不一定有了，没关系，但是就是可以。然后因为这是远芬老师的那个卡片，远芬老师还有另外的一套把它加上，所以说很多的了哈。好，比如说包容，他可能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慈悲一定有的，你觉得慈悲是谁？好，对，那就去贴吧，老师那去贴。好，可以开始去贴了。害羞不用了，没有害羞，害羞就成不了机智了。努力啊，这个是行为的。冷静读书，有的贴不住哈。好，这没有标准答案哦。弟弟来。好，有的不用贴没有关系啊，不一定要贴的。只有这一场要阻止大家贴，每一场都要就是赶快贴不贴不能出去。只有这一场是阻止不要再贴了，感觉有点乱贴了。哇，你会发现谁得的最多？谁得的最多？丽香如，对不对？为什么丽香如会得最多？那表示说她的状况是怎么样？最棘手的。而且是最难处理的，你必须要运用你更多的一个那个状况、那个行为，才能解决到你眼前的这样子一个问题哈。来，丘吉尔，你们这样对待丘吉尔，好歹给他一个口才吧，口才练也是可以的哈。口才伶俐，对，伶俐在哪里？对啦，技巧人太多了啦。虽然我们比较喜欢我们自己中国人这样子，好，伶俐好，然后其实都可以了。然后像这个自尊，我觉得这真的是很棒。就是自尊的话，就是刚好他怎样，他扳回一城嘛，他不可以就觉得说，因为你也可以当做忽视，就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反正他传给你，你也不要讲嘛。但是他为什么？他觉得是不爽，我怎么可以这样被你羞辱呢？别人不知道，但是你知道啊，你曾经羞辱过我，出现说我第一个好，一条那丘吉尔哈，讲下面消委哈，脸消委，或者改江义军结果呢，他没有办法对你怎样哈。好，所以呢，他不要让人家说嘴，他觉得说，我要赢回我自己的自尊。来读书，你觉得在这边最可以用得上，当然就是谁？对，真的就是纪晓岚。这个时候不读书还真是没有办法展现他的那个机智哈。然后冷静，这也是一样哈。那来这个同理重不重要？非常重要哈。然后还有慈悲，然后谨慎，有远见。我觉得这个很好啊，远见，因为他可以洞察这样子一个事件，不会只是杀了这个人的这件事情而已，它的影响是什么？你看哦，你的人民会认为说人不如马，在齐国是人不如马的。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他传出去别国，一定那时候大家互相都兼并嘛，都是去歼灭别人。所以就想说，你看不要到齐国来，齐国嘛，那国君很不行仁政哎。所以你看他是不是有远见？他可以把这件事情把它说的很有道理很有价值。所以相较起来，杀他并不是一个聪明的一个方式哈。那倾听。这个应该是指那个国君就是齐王这样的。那我们现在只有讲那个个人的审慎，
勇气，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这两个人都有勇气，可是他勇气更是让人折服，你真的看了会感动。好，一个人怎么能够胸怀大志到这样子一个程度哈？然后另外刚强，天哪，你看他那个文章里面，秦王几次都要怎么样把他给杀了，想办法就是要让他要羞辱他，还要践踏他，可是他展现出来的那个意志力哈。好，那另外洞察也是，洞察两个人都是，他怎么能够知道说齐王这样子讲之后他可以接受？然后洞察是，我知道你没有我这个，你要的不是我的人，你要的是我这个什么这块和势力。所以就像我们在讲被绑架勒索的时候，歹徒要的什么？对，所以我们第一个一定要先把钱这个部分先列为优先考虑。第二个，我们才来讲说。我们讲就是把他要的各个东西，因为他第一个他拿不到钱，他也没达到他的目的。好，我们要先洞察这个部分，然后非常的果决、坚持、活用知识。我很高兴有人会把这个活用知识，很多老师都把活用知识用在技巧。我觉得技巧来是读书，至于活用知识应该是谁？什么叫活用知识？在解决一个国家的问题。那都是因为你长期累积那么多战略、那么多的战术，你饱读了很多的那种诗书，或者是说那样子战略的一个书籍，然后去知道说每个国与国之间的一个情势，敌我之间的一个讯息哈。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好谋略，这个也是好谋略最适合用在这个地方的这两个啦。其实这两个是不是很接近？两个都很难。好，当我把一个机制这样子上课的时候，你会发现。我那时候是去远分老师他们班4年级的时候去上课，那他们班其实只上了蔺香炉。那单独抽蔺香炉的时候，我们不见得会去上机制，我们上的应该是比较多是什么为国的那样子一个谋略跟勇敢的这个部分。但是温老师把它加到这个5年级，5年级其实他们还没上，他还没到5年级，他才4年。可是很怪的是，我把这4篇文章放在一起的时候，没有一个孩子不知道我要上机制。就像一如你刚才的那样子，那我让他们用这样子一个出来听。那时候我们没有那么多，因为学生才12个嘛，所以我选了几个，就像我拿的就只有这些，你看得到的。对。我其实选了这几个而已。好，那让你看一下这几个里面，你觉得，像停止抱怨，是不是每一个都停止抱怨？一定会有 murmur 的。可是谁更清楚是停止抱怨的？你会发现蔺香炉是停止抱怨，他就跟国君讲说：“我去吧，就让我说，我们不要再去骂说秦国多么阴险狡诈，然后什么仗势欺人哈，什么这些都不会去讲。然后他也很独立的哈，然后宽恕是那个有的人是说那个那个什么丘吉尔的那个部分也 OK 好随便。好，那这几个东西呢，你要去找到处都有啦，没有人管你是什么。那我们备课趴里面就有老师把它，应该是我来的。”就是我发明的啦哈，就是去把这个行为卡哈，就是这些行为把它变成，你看它不是很多图片吗？那就是去那个 CC 什么不用钱的那个，你不觉得这件事很熟悉吗？就是不要钱的那个图片啊，然后就把它弄在那边有一个，好像小朋友最喜欢就是那只狗啊，冷静啊，然后那天好好笑，我的学生那个。伶俐，我一直觉得这是伶俐啊，结果那个英娟在老师那个白河国小英娟老师，他们说这个小朋友很丑，对吗？你不觉得他有点很聪明的样子？他们觉得这个很笨吗？就很怪的样子。可是我觉得就因为很紧绷的样子啊，所以这是你自己随便去乱找的哈。然后像那个什么，我就用了一个奥巴马，还有一只狗，字符，这样子。那小孩子不认识奥巴马哈。但是他们很喜欢冷静那条狗，然后读书就是猫咪的，就是你用了这样子的话，小孩子会比较怎么样？觉得好玩。好，那为什么要用这个卡片？这就是一个音架，具体的让孩子他可以出来怎么样？去像刚才你要贴的时候，你有没有随便乱贴？虽然看起来是随便乱贴，但是实际上刚才有想了一下嘛，也是琢磨了一下。那我们的孩子就会这样，他有这张的，他情绪也是他会在想说，他有沮丧吗？他有难过吗？他有狂那个什么暴躁啊什么什么，他有这些吗？他就会一直去想。
这就达到我们对孩子的什么思考的那个部分的一个考量。所以温老师会跟老师们去沟通，就是说，你如果有这些东西，我今天只是在讲他的行为的部分，那有些是个性，你会发现，比如说行为就是个性，几乎都可以画上等号。他是一个有主见的人，他是一个有洞察力的人，他是一个冷静的人，他是一个慈悲的人，这是不是性格？那也是行为。所以刚才我早上的时候我就说，经过了这样子一连串小老鼠亚伯，他有没有增进他改变他的个性？然后我也说有没有改变他的能力？就很接近啦。所以原则上我们大概就是可以把行为跟情绪这样分开，分2类就可以了。那行为就很多了，爸爸就啊，后来我后